哈喽，Hello, 大家好，今天吹了很丑的头发来参观一下中国电影博物馆，然后现在就废话不多说，今天的小九比，小九不在，他这个也不在，其他人都不在，就只有我一个人，所以现在走吧。 哇、哦，这个奖真的太好看了，这个奖杯。哇，原来百花奖长,长这样。这个也好好看、啊。金鸡奖，金鸡等一下，我刚才发现了一个电影里面有个老师的头发跟我是一样的。等一下，等我找一下头发。

很好看，很喜欢看京剧频道，然后我每次都会看京剧频道，然后我看到别人男的唱戏的时候会穿这个鞋子，然后我每次看到的时候我就会跟我妈说一下，我说以后你要给我买一双这个鞋子，我要穿，就这个鞋。 这是我目前为止见过的最大的 LED。最大的。的我来这个照片是怎么拍的？这张？有谁知道吗？在那个时候会有这种 PS 的技术吗？每个人其实他没有那个。 那个粘贴的，那些会有 PS 吗、啊？这么厉害！哇，洗片机，这是洗洗胶片的。我在以前一架是没有洗好的话，是不是一部电影的一个片段就就全废？ 这是放歌的。 咋 <noise> <noise> 这人没了？哇！ 下面还有个椅子，然后再坐。下面有人去帮忙，然后就这样。哇，这个好好看啊，这个这是今天最好看的。这个好厉害啊！然后这边打打光师照这个背后的这个景。我那边是打光，跟着是拍。那个做的很细，里面的些小运动。 都做出来了。哇！刚看到这个酱油，你知道它是什么？牛油果，我、哦、什么会牛油果？然后一开始酱油。 你这个感觉有点到了这个地方的感觉。哇，这些做豆腐的，这个道具我家现在还有。你家现在做豆腐还还还是用这个，只不过磨磨豆子不用那个。但是这一这一特别是这个架子，就是点不一样。哎呀，做个火车。 还有风景可以看。他他赢了，现在放在这个，他跟要跟别人玩玩，然后他在玩，然后他集中了。 我进退了，好，好可爱。哎呦，吓我一跳！ 今天去结束了，今天结束了逛中国电影里面有特别多的东西，就是电影制作过程当中的所有的东西，他都给你介绍了一下。但是我个人最喜欢的还是那个那个就是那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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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做动画片的那个、那个版块，我是最喜欢的。 因为那个板块可以看到很多以前的电影动画电影很漂亮这个场馆也很好看呀好像是五角星哎就是这里是最酷的